，B 哥加油！我挺你到底想说什么？我就是挺你，直说。我直说就是我挺你。他觉得我在他前面一步抢了这个访谈，很记恨我。对，记恨他，就暗戳戳的对他。我是第6个，他是第7个。因为他们仨是没分的，现在。对。因为如果那个林蔚提前抢了那个访谈，子泰就还有可能哦。因为我就是想选4个人圆桌派啊，圆桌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他对我的恨之入骨。好烦。哎呀，林蔚现在压力也大，3人组里。哎，师姐 ，hello， 咋样啊？哎，就是没有选到我想选的。一开始想选啥？我就是想选那个，就是你做的那个东方星座。对，我想说，之前一直都是在弄新闻专题类的，就是想搞一个综艺的嘛，没有选到，我抽到第9个。但这种一般就容易激发出来韵玲她在新闻上的一种斗志。我当时就觉得说，就是新闻和综艺你都能做好，你有这个能力，我觉得你有的。是跟我一起的是跟我一起的是诗文，我就其实有点压力大，因为我知道诗文她在新闻方面的能力很强。我觉得啊，就是这一轮的输赢，它可能只是决定的是你的积分嘛。但其实4位代教老师看到的是你的成长。你只要比第一次有进步，代教老师都是看到眼里的。好的，谢谢师姐。2025年富士共建来看一下吧。行业协会教育 AI。哎，可以从最前面开始看吗？我想听听导语。其实说起来，我们的这一届的大会啊，开启资讯大门，盘点全天新闻。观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收看新闻夜线，我是赵阳。暂停一下，各位晚上好。我记一下他的导语，我觉得咱们最好把开头、结尾导语都背过，省得让咱们看着提词器说。可以开启资讯大门，盘点全天新闻。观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收看新闻夜线。你听那个赵阳的那个表达，跟那个臧希老师的表达就不一样，个人风格就不一样啊。所以他有新闻内容的关系，也有个人风格的关系。印象里面感觉就是主持人都是那种很板正的，然后看这个之后发现有很多风格，很多，有播有说有聊。大致先看一下模式。打开夜线封面。进入夜线关注。有站播。进入夜线约见，2025年。进入夜线约见。新闻夜线封面，夜线关注，夜线约见。我感觉它对应的应该就是时政要闻、重点资讯、访谈。哇，这个访谈部分好长哦。这访谈要撑多久啊？半个小时。哎，那我觉得有选题的话，咱们尽量一个人先准备3个比较精彩的问题，然后如果谁想追问的话，就是抢气口插进去。你觉得咱们能有这个默契吗？可以。等会儿我们可以找个具体的例子聊聊看。可以啊。我现在更担心我的新闻播报怎么办？这有啥可担心的？我想找一篇新闻去练一下。哎。我能不能现在找一篇新闻，然后我现在去给臧希老师读，让他给我抠问题，这个算影响我们这个比赛的一些公平性吗？不知道，你问问他呗。可以，我去问一下，这样子我今晚就可以针对性的练一下。臧老师，我有个问题，你说，就是我们能不能考核之前拿一个就是新闻过来找您？挑一挑问题，然后我们今天晚上可以就是回去认真的针对的练习一下。你说现在吗？现在可以吗？可以啊。那我去找2篇，然后准备一下。那我跟他一起就比较公平。可以，好。好的，来吧。谢谢老师。金牌大师课。可以的。那我跟你一起。好的。那我们就找一篇一样的。发一篇新闻夜线的稿吧。好。看看网上有没有。我也是这么想的。
感觉他播报方式跟我一般习惯的那种确实不太一样。是吗？我们平时练的稿件是《朝闻天下》和新闻直播间多一点。新闻直播间就是比较正、比较严谨说事儿，《朝闻天下》就是比较清新，然后要很有朝气。所以你每天都会练吗？嗯，就是这些新闻。对，我每天得播。我也要练，每天得播它。太狠了！世界青年和平大会当日在北京举行。我在旁边说吵你吗？我搬着电脑去你对面。好好好。他那个声音的位置播大时政是吃亏。气息位置确实，音色上也吃亏一些。世界青年和平大会当日在北京举行。800标兵奔北坡，炮兵并排北边跑。为推动800标兵奔北坡，炮兵并排北边跑，炮兵怕把标兵碰，标兵怕碰炮兵跑。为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天哪，互相嗷嗷的播新闻，就是要有干扰，这样才能练得更好。哎，张希老师，抓紧时间来简单说一下。好的，老师，那您要看一下这个稿子不？我们直接念没事，那我就直接开始念了。我拿个本子一起来听。来开始。今年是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80周年。80年前，中国人民同世界人民一道，经过艰苦卓绝的浴血奋战。好，我们稍微停一下。你看他的那个共鸣腔是不是全在上面？上面。你习惯在句尾或者某一个词当中把最后一个往上扬。而且你的出刚才有些拖音。今年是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80周年。什么战争重要还是抗日重要？抗日战争，中国人民抗日战争，对吧？重点在这个，而不在于战争。你再试一下。今年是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80周年。对，然后继续。80年前，中国人民同世界人民一道，经过艰苦卓绝的浴血奋战，彻底打败法西斯主义，赢得了来之不易的和平。你看，又和平，来之不易，又往上扬，又拖，赢得了来之不易的和平。赢得了来之不易的和平。我想声音往下走一点，然后有时候走了往下走就卡住了。没事，你就按你舒适的来。现在这个我们现在短时间内是改变不了的，一天的时间。你现在更主要的是去把意思讲清楚，把这件事想明白就可以了。你越想现在越弄，就可能僵在这里。这个事情不要去想，这是一个长期解决的问题。好的。你一上场之前不要做大的那种调整。感觉在上小课呢，我们小课一模一样的内容。这是标准小课。你呀，还是这段。今年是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80周年。80年前，中国人民同世界人民一道，经过艰苦卓绝的浴血奋战，彻底打败法西斯主义，赢得了来之不易的和平。所以我说，诗文就是拿来可上班的状态。绝对。您现在心理压力了。他当时选这新闻的时候，我们心里就揪起来了。他最后一个没得选。当然。一些小的地方可能有一些再修正，有些重音可以给的再强一点。好吧，我觉得总体都挺好的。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好，我上楼一趟。好的，那有什么问题你们再问我，明天我也会和你们一起。因为明天是我和西哥搭档。好的，姐姐，加油。我去针对性的练一下。熟悉稿件，太难了，一晚上。浦东市博水环工程1期近日开工，沿线规划有莲歇公园等8大核心景点。市博水环分1，市博水环分1、2期工程进行，计划2027年6月全部建成。冯同学，我的灵感要枯竭了，你怎么状态还这么好啊？来，杨同学，送你个桶，这是趣多多新出的缤纷桶。哇哦，好好看哎，这个桶，彩色的。哇，好缤纷啊！里面有4种口味，16小包，看起来很棒。进口软麦6段烘焙，超多香浓巧克力味豆，好满足。好好吃啊！继续工作吧。
加油！加油！好，我们走吧。好，杜老师。他们干啥去啊？张老师带我们去看航天展。看什么？航天展。既然所有的东西都是明天给，那我们今天下午4点20从这里出发，去世博会博物馆看一下探月工程20周年的一个回顾展。然后呢，还会给大家带来一位神秘嘉宾，全程陪伴大家一起看展。哎，还安排了看展。那个张希老师是天文航天爱好者哦，对，所以带大家去看一下航天展，放松一下。是老师什么展？世博会什么来着？不用记，不用记，这不是考核内容，这只是一个进一步让大家了解更多的知识的过程。好，看完展之后，我们去吃晚饭。好。羡慕，我也想去。好舍不得，本来是我要去。别本来了你，还在这插。这孩子真的是。拜拜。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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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好想知道神秘嘉宾。我也是，我好想知道是谁。张欣老师这种寓教于乐的方式，我喜欢。待会儿去看那个探月工程20周年。带你们看这个展，一方面是咱们放松一下啊，今天考核压力的确比较大。再一个还是做新闻这个东西吧，它有的时候需要不断的去拓展自己的知识面，在真正需要的时候把它吐出来用上。好的。好嘞，到了，就这儿，世博会博物馆。好漂亮，它这个设计的。它就是世博会结束之后，把上海世博会的一些东西做了一个博物馆。前面这儿嘛，9天揽月，这个展我也没有参观过，我第一次来。哎，神秘嘉宾出现。哇！哎，扎总。哎，张希老师好。扎总。扎总，我们中国航天科技集团上海航天技术研究院天舟货运飞船嫦娥5号探测器、嫦娥6号探测器副总设计师。扎学雷老师，哇哦！您好，扎老师好。你好。我们是那个我的2个实习生哦，一个叫王韵林，一个叫张诗文。哎，欢迎，所以欢迎到这块来。今天这个是您的主场。9天揽月。我们来看看怎么揽月。正好在这看这个月球仪。他把这个所有的这个落点啊都放在这个月球仪上了。这个月球仪呢，它正面啊，这个落点密密麻麻好多啊，月背就空空荡荡。我们嫦娥6号。嫦娥4号，嫦娥6号的上升器，在月球背面只有中国人去过。月亮只有一个面对着地球，永远是那个面。哦，所以它有一半是你在地球上永远看不见的，你要放探测器才能看见。来，不是考核题目，但是实习，你就看到这个地球仪之后有什么问题？这不是月球仪吗？好，月球仪啊！看到这个月球仪之后有什么问题？看了扎总的介绍，不好奇吗？难道你们不想问一个问题：为什么背面只有中国的在那儿吗？以及背面为什么这么少吗？他们俩还是有点紧张，是不是？哦，你们看了之后没有这种直观感受吗？有。但我怕我问这个问题有点不专业。那没关系，你问的相当专业。考你们可以说说看，为什么叫正面，为什么叫背面？潮汐引力分布不同。哎，有点意思。如果你没做功课一下点通，那真了不起。厉害啊！因为有地球的这个潮汐把它锁定，它也在转，地球也在转。就是我们如果从地球上看，月球看起来都一样，所以永远这一面对着那，所以这就带来了一个问题。那就我们跟月球的背面就没有通过电磁波直接通信的这样一个渠道，所以月球背面要过去就特别难。既然月背这么难落，为什么要落在月背？它有什么不一样的价值？这个就问得非常好啊！哎，新闻人，这个正面跟背面在我们科学家的眼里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嫦娥6号把月球背面的月亮又采回来了啊，然后也发现了很多种科学意义上很奇妙的东西。这个是玉兔号的1:2的模型。刚才这个照片上是这个天线是竖起来的，所以它现在躺在里面。它为什么躺在里面？因为在那个竖起来，是因为没有那个地心引力，它可以竖起来。月球也有引力啊。
那为什么？你说，你知道？竖起来是在工作，回去再在干嘛？充电休息。说得很好，就是休息。因为月球有那个特性，半个月的白天，半个月的晚上，晚上特别寒冷，所以为了它休息，我就让它做了一个这样一个相当于一个小房子，让外面2个太阳能翻板盖起来以后呢，散热慢一点，完全正确。你看这个一下子一点就通了，是吧？我们里面还会有核能的电源，每次度过差不多15天的长夜的话，正好够了。真的，我跟盛文在一块儿会特别有压力，太优秀了，压力山大。老师，我有一个问题想问，就是这个返回器的轨道示意图，我看到它要从外太空进大气层再出来，然后再降下来。这是为了减轻一点它的那个燃烧的一些重量，然后卸一点力，让它再借着重力势能往下掉吗？说得很好。这个我们叫载入返回，就这张图啊，刚才你看得非常好啊。我们用打水漂的形式，插着大气层的边缘，还没进入深层大气层的时候，让它再跳起来。然后第2次再进入，我就按照预定的这样轨道再着陆到地面上了。这个时候的速度，那保证我们现在的返回舱的防热结构能够承受这个压力，啊，所以这也是我们的首创。老师，我还有个比较私人化的问题。这个时候还有一点特别重要，就不仅要会问，而且只要听不懂，一定要再问，不停追问，因为不是每一个人的现有的知识储备一定会听懂的。那你就再问，就千万别怕那个说我问的是不是显得特丢人。对，就这个概念是一定要去掉。张嘴就问。就是跨越1、2加速度的那个弹射的那个轨道，其实很像3个尔弹道的前半段，但他们又说3个尔弹道这个2次弹射无法，在技术上无法实现。那这个看上去它不是实现了吗？非常好，你说的这些技术啊，在工程实践中间，都可以去验证。我不知道你是学什么专业的？他是学播音主持的，真的好。但是他对空军的很多，我估计跟你一样，会被播音主持耽搁的我们的一个航天人。好，扎总，谢谢您，谢谢您，谢谢您，谢谢扎老师，谢谢扎老师，扎总再见，拜拜，拜拜，再见，再见，再见。哇，你真的好了解啊！我只是比较喜欢火箭军的那些东西。天哪，我今天能听懂这些，我觉得我已经尽力。我们走吧，今晚请你们2个吃江景料理。哇塞，滨江美景。哇塞，那边外滩能够看出来很明显。哇，中间那个钟楼看到了吗？那个外滩海关大楼，那是外滩所有建筑当中最高的。外滩就是当时各个国家都在这里有自己类似于商行啊这样的地方，所以它叫万国建筑博览群，有各个国家的建筑风格。好漂亮啊，大上海。走吧，我们去点菜。走吧，走吧。其他几组会羡慕哭吧？我天！吃吧，吃吧，吃吧。来，这些天压力比较大，吃个冰淇淋填一填，好吧？谢谢。好吧，我不客气了。你在广州就待了1年是吗？我是毕业之后去的广州，去年7月份去的。然后今年差不多也就是待了一整年。广州那边是为啥就想走了呢？就是因为我想回就是上海或者浙江这边工作，然后但是又一直都没有一个机会，然后碰到这样一个虽然说是需要赌的一个成分，但我觉得我还年轻，我可以试一下，就是最后没有获得也没有关系。还有一个点就是，就是我妈妈前段时间动了个小手术，然后我是那时候因为人一直在广州，然后工作很忙，我没有办法抽1天的时间回去看，因为1天也没有办法飞一个来回嘛。手术当天我还在工作，然后我那时候就其实有点小小的愧疚。我知道其实我父母是不会在意这些点的，但是我就觉得还是可能要离家近一点，因为我家就只有我一个孩子。那你自己没想过就这么辞职回来，没压力啊？
有压力啊，其实，所以我前2个课题，我感觉我压力好大，因为我感觉可能其他同学还在读书，他们可以把这个当做一个非常好的实习经历、成长的经历。但是对于我来说，我其实是放弃了一份比较稳定的工作，来到这里。我有时候就会想，天哪，我如果没有拿到这个 offer， 那我就是会有点内心上的无法说服自己的那种不甘心的感觉。压力好大。但我现在其实从这2天开始，我已经逐渐清醒了因为我其实觉得这个 offer 它最终肯定是一个结果的呈现，但是如果说我能从第1个课题到第8个课题有一个飞速的成长，那我觉得也是很好很宝贵的机会。因为其实我那1年的工作经历，我有一点点就是在一个小窗子里了。可能我之前干的工作其实就只需要我干好主持人这个事儿。我非常能理解。有人给你弄这弄那的，然后我就感觉就也不难，我也觉得很简单，就是对我来说。但是可能往往需要这种复合型的考核的时候，就才会把我的短板暴露出来。其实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因为我之前不觉得我在这些方面是有欠缺的，然后反而这一次之后，我就发现，就是其实自己还有真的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可能身边的同事他们不会给你真正的一些建议，他们会说你好或者怎么样，你就真的会觉得我好像还不错，会太盲目自信了，反而。所以我觉得这个机会跟大家就是学习，其实还是认识到了自己很多问题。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一个点，这样我可以去改正。要不然我认识不到自己的问题才是最恐怖的。对，这个是如果太年轻的时候太顺了，未必是好事儿。你就觉得以后可能都会这样，但你真的某一天遇到一个坎儿的时候，可能就会一下子过不去。对的，是的，是的。对于你来讲，在那边1年的时间，已经能够做一些大的晚会，某种程度上真的，我觉得还是也算比较顺的了。我觉得那1年的工作经历，其实我总客观说确实是挺顺的，就是从我入职到一点一点就是走上相对台里领导给的比较大的舞台，是比较顺的。但是就是当你一直这么顺的时候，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点，我认识不到自己的问题了，没有人给我提出我哪里不好，或者说怎么样。太想成长了。广东卫视这1年的工作经历，它其实给我带来了很多实践的成长，然后也是在这1年的工作过程当中，我坚信了我就是很喜欢做主持人这个事情。但是我今天来到这里，我其实是希望我可以从零开始，向各位优秀的老师学习请教。如果最终我顺利的拿到了 offer， 那我觉得这个是我在未来工作中非常有底气的一个事情。但是如果说我没有拿到，那还有一种气叫福气。我觉得承认竞争者们的优秀，也是对我来说的一种修炼和成长。就是有的时候就是要不怕竞争，才能进步。我不能保证我永远都是很优秀、最优秀的那一个，但我想让我做到，我永远都是在持续成长，然后持续进步的那一个。哎呀，真好，心态很好。等于这次实际给了你一个你看到可能够达成的机会。对对对，促成你一下子就把这个决心下来了。所以我想就是对，我想试一下。既然决定试了，就把它试下去，压力不要太大。是的，我最近一直给自己洗脑，没事的，没事的，不要想那么多，不要想那么多。我觉得你也有压力啊，我觉得你也有压力。是好学生的那种压力。我第一次来的时候，大家都觉得我在下面跟我的舍友聊，他们都觉得我风轻云淡的，看上去好像抗压能力特别强。那其实感觉我自己压力也很重，我就是很怕辜负。感觉对我来说，得到这样的一个机会真的好难得，好难得。我有很多东西没试过，我又怕如果这一次我一试，把它试错了，以后这方面的机会就不会再找到我了，有点莫名其妙的担忧。试错了怎么就会不找到你呢？你觉着？我怕大家会觉得这方面我做不好。我们希望你达到一种可以直接就用的主持人的状态，但是你们在我们眼里依然是实习生，实习生试的时候就会出错啊。对自己高要求。一个很重要的判断标准，当然你们最终的呈现，在节目当中的呈现，考核当中的呈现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我更重要的看是你们有没有脑子和潜力。为什么？你现在所有的播出的毛病，你思考问题的毛病，只要我觉得我能带出来，那就可以。这是我一直以来把实习生能不能够变成同事的
一个很重要的标准。所以我觉得你不要去考虑自己一定要达到一个某种特别成熟主持人的标准，这很难，尤其是在一轮又一轮的考核的过程当中，想的越多，思想包袱越重，可能越想好的时候，可能越会出问题。说的特别好。从根儿上把他这个压力卸。对，因为有经验的新闻人，有经验的主持人，就是能够快速的区分哪些毛病可以改，哪些改不了。是的。改不了的靠选嘛，改得了的靠带嘛。靠带。所以没事儿，努力。来，祝你们明天考核取得好成绩。谢谢老师，整个实习期间有收获。好了，走吧。好，走。今天晚上还是早点睡，休息好啊。好的，好的。这一组终于到了晚餐时刻。其实这是很重要的一个从办公室里的稍微带有一点距离感的老师和实习生的关系，到可以交心、谈心、推心置腹的某种意义上朋友关系的一个重要的转折点。因为我觉得他们也积累了很多压力、很多想法，其实也需要发泄一下。是的，岳林他其实不说，我们都快忘了，他从广东卫视有一个非常稳定的工作，而且我去打探了一下，他很多节目上，然后事业还是上升期，不是瓶颈期。那这个决定就显得更加的，就是勇敢了。是啊，他是完全的拥抱一种不确定性。而且他好像是把自己归零了嘛，就是从实习生来做起，这个归零的勇气好像也是挺重的。可能他家人的那个小手术真的在他生活中投下了一个小石子儿啊，激起了涟漪。你们过去有没有这种在自己的人生道路上有这种决定性时刻，就突然有一刻你就知道，哎，我真正想要的到底是什么？哪怕有一个巨大的代价或者有一个巨大的风险，也愿意去尝试和挑战。出门工作之后，我的一个目标就是很清晰的目标，就是我要赚钱。那我就在研究，因为就是普通的工作它不会往上递加，我是想挣得更多一点，所以我就会在网上去了解一些新的工作。发现那些新的工作只存在于大城市，它是有一个改变的机会的，所以我会去大城市去改变啊，什么接触各种行业，然后接触到很多之后，我觉得可行性的第一个就是直播，那个时候直播好像正兴起，还有个什么淘宝的那种模特，这两个方向都是我想靠的，就靠着吧，就靠到女团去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反正都是工作嘛，我就去了之后，然后也在那个团里待了2年，又觉得好像也没什么动静，然后我就觉得一直这样下去吗？那未来是什么呢？他30岁、40岁了以后还这样吗？就是会想到一个未来，就有点考虑说我要不要转行，我说干点别的。准备转的时候吧，进了一个节目，就这个节目，然后没走得了，然后就一直到最后了。那到了最后，然后就进到了这个行业里啊。那我想，又有多种的可能了，因为之前不知道这个东西，也没有可能性。然后到了这里之后，发现我又有一些可以选择的方向了。所以我觉得，有的时候没有目标不用急，其实只是你没有到那个时间吧。我是觉得，因为你可供你选择的其实很少。你碰到那个机会的时候，你就会知道，哦，原来我想要的是这个。对。俊林有吗？之前我一般会给自己定一些阶段性的目标。那我现在就是，其实我前2年就一直对做导演这件事情很感兴趣。我这次自己拍了一个小小的那种专题片的片子，我就自己觉得还真的挺有成就感的。第一，我首先不是学这个专业的嘛，可能我还需要去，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去学习更多的专业知识。其实最开始的时候，我真的是一头雾水，因为我完全不知道我要怎么做才能把一个片子给做出来。后来我发现，好像从最一开始，就是看起来很遥远，根本不可能实现的这件事情，它真的就摆在你面前的时候的那一刻，真的很有成就感。愿意试一试是一件特别好的事情。对，
我也觉得韵玲那句话说得很对，就是我现在也年轻嘛，我就觉得说能尝试就去尝试，就可能我现在去尝试的话，就我可能发出一个东西，如果不太好的话，肯定会有很多人就是说我这个不好，但是我也认为大家的批评可能也是对我进步的一个更快的一个方式，就是有一些批评的意见里面它是带有很强的建议性的，你如果真的把它给能够消化了的话，可能你进步的就是比别人快。厉害，所以我在想，所以也许过2年就导演界一个新星冉冉升起，这完全是有可能的。贺导，就跟你刚才一说那个小点子的时候，就我一下就带入了，因为我现在心里也会有一个方向，是在下一本书的主题框架，基本上都已经搭建起来了。我也是，下一个的那个脚本我都在我的脑子里面，我还写出来过。没错。哎呀，怎么还惺惺相惜上了？你俩这还？我想听一下 P 人他到底是对我吗？你心里的小念想太多，群星闪耀。我没啥念想，我就觉得能过一天是一天。活着就是念想是吗？哎呦，你说完我有底多了。我其实挺理解他们2个人，韵玲和诗文，就是他们俩那种，我选错了吗？就那种自我怀疑，我其实挺能理解的。是的，全玲老师你有过？对，就因为我是大转过行的，对吧？对，所以我从央视出来做投资人，然后有一段时间会出现这样的状况，就比如说我们投资界，就挺著名的媒体说，全老师，我决定给你们的基金颁一个奖，我觉得你们做得不错。我说是吗？你的确觉得我做得不错吗？你要是来主持我们这个颁奖晚会的话，我就给你颁这个奖。真事儿啊，1赠1啊！就是那个不止一次。就那一刻你会特别怀疑自己，说我是谁，我在干什么，我到底投资有没有得到大家的认可？对，就我到底投的，你们认为到底是个啥状况？就是你还是会自我怀疑。然后我就后来在想说，原来你当主持人的时候，当记者的时候，你也会面对外部声音，对吧？那肯定不是每一个人都喜欢你，会各种人给你提意见。我为什么不在乎？我不在乎你们提的那个意见，我知道我在干什么。是。然后你就会发现说，你真得就这那个业务足够自信到你可以不在乎外部评价的时候，你才能到那份儿上。然后我就会对自己说，选就选了，然后你有可能就是没有那么好。还有可能你用尽全力，用尽你直面所有的观众，那所有的眼光，他们要如何自处？如何在这种眼光织就的意义之网或者牢笼当中，应该怎么去自处？来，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新闻夜线这一组面临的考核情况。哎呀，开始正式播了吧？开工了，新闻夜线。进入夜线约见，今年的第8号台风竹节草对上海的风雨影响逐步加大，怎么拆解这个死而复活的台风呢？我们今天请到的嘉宾是中国气象爱好者科普团队联合创始人王路成，另外呢，中国气象局上海台风研究所的研究员朱雪松也将会在线参与我们的讨论。
主持人好，大家好。也想先从您目前拿到的相关的资料来给我们介绍一下，目前这个竹节草的走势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势？曼谷方面的行动，而泰国代理总理普拉坦韦差亚猜则表示，以上就是新闻夜线的全部内容。更多新闻请登录看看新闻客户端。咱们要不要捋一捋昨天新闻夜线的那个内容？我感觉看看他们提问方式，咱们挂挂钩。可以啊，那我们去会议室吧。然后昨天那个叶县约见，他叫积极应对台风复活赛，他请了2位嘉宾，一个现场的嘉宾是中国气象爱好科普团队的创始人，他是一个公众号，然后另外一个是台风研究所的研究员，就他连线的，好像这个是对，所以这一次整个的一个就是立意就是气象，那我可以从头到尾捋一下问题，可以说是问了4个维度的问题。就是第一个是介绍基本情况，然后第2个死而复生是气象的角度，是讲原理，然后呢第3个是一个新闻关联，然后跟北京的强降水相比，然后是呈现了哪些特点，最后是一个服务性的信息，就是你要怎么去认识这个事儿和你最后要用什么方法来解决，就是一个还比较清楚而且可以套用的思路。可以。太清晰了，他学习的时候都是一板一眼。我觉得需要一个这样的朋友感染我们。我需要让一个朋友引领我。是，我也需要。那到时候我们拿到那个访谈嘉宾的信息之后，我们就先列4个方向吧，4个方向吧。我觉得是可以的。对，分配一下谁来问哪些。对。就是一个13，一个24。如果自己这个领域里面有的问题的话，就可以就来追。我可以申请1和3吗？可以啊，那我就来结尾。好。老师，这远看怎么穿的跟贵妇一样？忙了个毯子。准备怎么样了？我们现在正在模拟当中，正在押题。就是我们看了昨天那期新闻夜线，然后我们就把这个给。就是诗文把这个拉出来，我们一起聊一下。对，分析我们要怎么去提问，然后从哪儿什么结构设置问题会比较好。感冒怎么样了？好点了。啊，行。能播。大概5点半左右出发啊。OK， 好的。还有时间，有什么问题来找我，但我不会做过多的答复。好的。几点去上班？5点半带他俩过去。5点半出发。5点半从这儿出发，计划6点半到那头嘛，留了1个小时总归够了。然后他俩先看你直播。对，但是他俩的稿子我大概在7点钟左右会给到他们。哦，他们现在还没有稿子？没稿子。那他们现在准备什么呢？他们看以前的夜线的，在把脉，自己似乎在押题，似乎在押题，押题约见是什么？但我觉得他们押不中的那个题。太坏了，坏老师。就是那种老师看你自己在那儿划重点，然后心里知道我肯定不会考这个。你押哪个，我就不考哪个。但是再准备啊，就是其实心理状态就会好一点。对，是热身儿，这身体已经热起来了，思维转起来了。好，那上访谈这块就你来做开场。开场压力肯定很大，要衔接上一趴的内容。那我来做最后的时间的收束，无论什么情况，这个时间点我来控，那开头的时间点你来控。谁轮到下一趴的结束，下一趴的就是谁来控。如果我需要跟你聊的话，我会呼唤你。好的。约见的上一趴是评论，就站播的评论。也不是评论，是夜线关注。夜线关注就是站播的。就其实还涉及到一个问题，我们是需要在很快的时间内从站播的地方走到做播的地方。有没有很快？都应该有小片儿。站播真的很难，我觉得。为啥？站播跟做播的区别在哪？我就站播过。因为站播首先就是你手就不知道你要怎么放有些时候，你做播你就大在哪？就因为大家都是做播，所以你如果要学他们的肢体形态，你也很好去模仿，但你站播的话就比较难了，就因为不同节目它的那个风格又不太一样。还好，我觉得这个程序上的东西咱们不用那么担心，今天晚上要对得非常清楚就 OK。好，你要拿电脑过去吗？
我拿着我的板儿过去吧。走。该走了。好，加油！风萧萧兮易水寒，搞得这么壮烈干嘛？好像我要带他们去多么艰险的地方一样。拜拜拜拜拜拜，老师们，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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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必须凯旋，没有归来。对。到了，同学们，这边就是总部。我们去5楼。哇，这是实打实的了，真的来了。我的天！来，你们就坐这儿好了。好的。这个房间就短暂的交给你们使用。好，没问题。你们两个稍微等一下，我去把今天晚上要用的稿子给你们拿来。好的，好的。你冷不冷？不冷。好，可以先把我的你要冷可以穿上。好好，谢谢谢谢，我不用，搭在后面了。好嘞。稿子来了。哇，这么长。是这样的，我跟你们说，前2页是串联单，就今天整体的版面的安排都在这个上面了。稿子当中凡是这样被标灰的，一律都不用看。上面你看到有双，那就是2个人的。A、B 就分别是单人的。然后到了关注，每人都是有占播的。在串联词1.5之后的页线广告1、频道 ID 1和小片头1要完成一个转场，也就是说 A 要转场过去，在这个时候，大概时间只有35秒时间。那么最后一个板块，我们也把它拆分开，反正都是做播。这是约见的稿子，好吧？嘉宾在上面也已经写出来了。然后你们2个。待会儿看完稿子，找时间把提纲列掉。好。8点半提交一个约见的提纲给到我。好的。那你们2个先准备。好。好吧，我就先不打扰你们，我先去干我的活儿。好嘞。曾希老师晚上也有自己的直播。今天是台风，有特别报道，会有几路连线。哦，那我们是不是今天还要试机位啊？提前？应该要早点过去，早点上去试试。哦。好混乱，今天会特别忙的。我知道。你反正连线交给那个凯旋就可以了。好的。就访谈。好的。还是第16届人大常委会第20次会议召开社会救助法草案立法意见征询会。问专家。好。然后是在这边的，因为他是会先有一些访谈。感觉大家很自如的面对这个。我现在要确认的就是每次访谈之后，一定都会再 Q 一下小屏互动。四月度海啸疫情呈现，今天下午的监测经过显示。我们叶县约见的主题是爱宠进客舱，如何有爱无爱？惊天工程，陈一敏 offer 5的带教。陈律啊，是我们令人心动的 offer 第5季的带教导师。那我觉得陈律的口才应该是非常好的，不太用担心嘉宾在表达这方面的问题。是，所以咱们可以尽情的挖问题的深度。这样就是我是13，你是24。那到我们各自那一趴的话题，就是各自来带节奏。好的，但是我们就是可以在边上有一些呼应，对，有一些呼应。OK， 没问题，姐在稳稳的。有诗文，诗文的部分倒不担心，双人也不担心，但韵林的单人部分，尤其是流程。他要完整的放在脑子里。韵林现在扛的压力好大呀。一个话题大概设几个问题会比较好？你觉得？这个串联单看起来是非常庞杂。我感觉先看最值得关注的话题有哪些。如果问的话，咱们可能得按照一个问的节奏来，就是由浅入深，然后由公众最关心的问题，然后问到一些延伸的有建设性的意见。我们以观众的视角来看吧。如果你知道了
现在可以携带宠物上飞机这样的一个事儿，你最关心的是啥？大小、价格。我觉得2个点，为什么之前没有，为什么现在有？还有一个点就是直接从航空公司的角度去入手，直接就是开门见山，因为我们只有10分钟，好，我们没有太多时间由浅入深。好，那我记一下话题，你大概想聊哪一些？航空公司规定层面的话，我就是想问，首先是介绍一下对于宠物进客舱一个总体的法律规范框架，这是一个比较基础性的科普。我感觉这个话题有点像是法律和规则之间。那第2趴就是乘客的视角，携带宠物和不携带宠物的乘客的视角。对，这个是值得讨论的新闻节目嘛，它不是一个生活服务类节目。就比如说，你把你的狗狗带在你的座位旁边，邻座那个人怕狗该怎么办？所以它就有新闻视角。第3个话题，其实我有一个点想说，这个规定的一个变迁，就是从最开始宠物进客舱的时候，它是什么样的一个规定？那第3趴的主题其实就是变化。我觉得收尾是不是可以从未来的法律完善来讲？一整篇我们都已经说了很多当下的法律，那也肯定会提到一些法律的空白。那未来怎么样做，3方怎么做会更好？我觉得其实是可以作为一个收尾。对，那我先把这一块法律的完善列为趴4，我先把它列成第4趴。好。我先发给老师。发给老师。接下来就到化妆间去改装。好，进化妆间吧，去吧，改装，然后就把那个你们衣服就放到这儿来吧。我和凯旋先去工作了。好，线下参观人数预计将达到35万人次。大会期间，专区项目路演60场，早期创业项目现场。据了解，这次推出的日校课程时间段设计的十分灵活，分为了3个。哇，他们这个倒计时更像这直播。艺术早课为9点30触达意向客户超1200人次。3、2、1。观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收看新闻夜线，我是张希，我是郭凯旋，这就开始今天的夜线资讯之旅。吸引800多家企业参展，展出3000多项前沿。原曾任河南省佛教协会会长，世界斯诺克上海大师赛正在1天之内同时迎接海啸与台风双重影响。研究所副所长韩鑫，欢迎2位嘉宾走进演播室。疫情作业区域、一线水闸区域、人间地头棚设计核酸检测点、地下空间及抽排处置情况如何呢？我们来连线现场的记者翟玉森。看到现场积水正源源不断的。接下来台风的影响会逐渐的减小，这个时候对于防灾减灾工作来说，重点要向哪个方向转？今天计划取消进出港航班640架次，被判处有期徒刑1年9个月。涉案旅行社的经营者。我们介绍一下目前上海地铁路网的情况吧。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影响的路径？吉孔肯雅热、吉孔肯雅热、吉孔肯雅热，天津北部局地发生地质灾害。的上海之余，我们马上来连线他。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是在浦东机场的 T1航站楼。我甚至这个风一下子过来的时候，我有点站不住了。现在外滩已经是风大雨大的一个场景了。哎呦，你看他们也变化了。观众朋友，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再见。再见。时间差不多了，2位同学过去，我们就准备吧。哎呦，张鑫老师还有精力了，我要经历这么长一场直播，我感觉整个人就已经空掉了，就躺了，大脑一张，绝对瘫了。我是坐这边。对。你跟他们说一下机位。行，我来吧。这个演播室是一个疾控的演播室，摄像机的运动全部是电脑控制的。正面的3个分别是3号机、4号机和5号机，其中4号机是拍你们2个人的，是一个双人的机位，然后3号机是你的，然后你的是5号机。好。当中还有一个6号机是摇臂，功能比较多，它负责整个站播2个人的坐播。这提字器当中呢，其实2个人有一个配合的问题，就是一个人在读的时候，另一个人尽量不要动。OK。不是尽量，而是必须不能动，你会影响他。和我们那天第1次考核的提字器不一样，这次是联动的，不是分开的。好。
我们试一下那个你们的两个的声音，还有我们之间的通话，都确认一下就可以了。好。你们两个听得到我说话吗？可以听到。好，可以听到。这样，我先把版面帮你们顺一下啊。我们先放一个大片头，大片头之后是2位的提要，提要以后的开始语是4号机。然后开始语读完，2位转6号机，这时候6号机在你们的右边，就是那个摇臂。好，然后提字器的速度，你们2位看一下，可以吗？可以。好，准备25分开始啊！我们离正式开播还有1分30秒。那咱们约见的部分还是第1趴你来管，第2趴我来管，好的，第3趴你来管，然后问题就你来掌控，然后第4趴我尽量去问出来一个问题。啊，离开播还有1分钟。展品首秀实现双倍增，截至下午2点，大会接待了来自10多个国家的156个采购团组，预计达成意向采购金额超160亿元，线下参观人数预计将达到35万人次。30秒倒计时。我的天！哇，惊心动魄的30秒。掌控过我的恐惧又出现了。就是这个30秒倒计时。5、4、3、2、1，一比。燃起来了，燃起来了，你又燃起来了。好，开口。开启资讯大门，盘点全天新闻。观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收看《新闻夜线》，我是张诗文。大家好，我是王韵玲。这就开始今天的夜线资讯之旅。好，转6号机。很稳，韵玲上镜还是？打开夜线封面。2025世界人工智能大会暨人工智能全球治理高级别会议今天落下帷幕。闭幕式上，31个项目集中签约，投资额超过150亿。涵盖智能驾驶、具身智能和机器人等领域。中国移动 AI 加新型工业化创新研究院揭牌。读下去。本届大会展览面积首次突破7万平方米，吸引800多家企业参展，展出3000多项前沿展品，展品总数首发首秀实现双倍增。截至下午2点，大会接待了来自10多个国家的156个采购团，预计达成意向采购金额超160亿元。线下参展人数预计将达到35万人次。岛屿。人工智能是年轻的事业，也是年轻人的事业。今年的世界人工智能大会，青年力量呈爆发式集结，35岁以下青年人才占到了40%。读下去。从技术研发到产业实践，年轻一代正在以蓬勃创造力全方位释放 AI 领域的先锋势能。在本届大会的首次对外开放的 B2 展演空间里，一位16岁的 CEO 以自信、专业的表现吸引了在场所有人的目光。EA 坊。哎呦，专业，稳。开始之前，竟然我一度很紧张。项目集中签约，投资额超过我去那边看一眼啊。好。2个人的开场不错，没有怯场，稳住了。有个问题啊，就是每一段你们2个人是要连着读的，不用停，当中不用停。张诗文，你要把身体也转过来一点，你不能只转头，身体不动。对，好，回来是台风竹节草的线配，2条是连着的啊。竹节草给它压到了，压着了呀，台风。3、2、1，走。此前我们报道了，原本已经停止编号的台风竹节草，在27号夜间复活，直扑我国华东地区。今晚8点，台风竹节草中心位于距离浙江省舟山市东南方约200公里的东海海面上，最大风力8级。中央气象台预计，竹节草将以每小时10到15公里的速度向北偏西方移动。
尽管台风竹节草的移动速度不快，但强度正在缓慢增强。为应对逐渐逼近的竹节草，从昨天起，上海各防汛防台部门已经迅速响应，从疏散船舶、内水外排到物资准备、排查隐患，一系列应对措施全方位筑牢防汛防台安全网。EA 房。好，我回那边，我不在这边看了。压力大，西哥换了好几个位置了。其中，浦东新区拟启用集中安置点116个，计划集中安置近1.5万人。按照最新要求，人员转移安置将于明天上午9点前完成。好，回来是北京降雨情况的导语，两位导语准备。我们在附近也已经联系好的临时的一个避难场所。最后一句。记者洪冠全报道。走。视线转向北京，截至今天0点，强降雨已造成北京因灾死亡30人，其中密云28人，延庆2人。今天北京降雨持续，部分地区仍有暴雨。哦，跳出来了，切出来了。不是故意的吗？对，提示器被他关掉了。西哥，你跑到这边来关提词器。提示器被他关掉了。哇，这个是真的，西哥，哇，你给他们安排事故吗？会安排一个，就是灭提字器或者提字器给它乱了，给他们知道吗？不知道，他们不知道会有事故，不知道，这个不能告诉他们，从开始戏里就会有了，说戏里随时随地准备应对事故的，这不一样啊。今天北京降雨持续，部分地区仍有暴雨。那同时呢，我们看到个别点位的大暴雨，并且还伴有雷电。来看报道。EA 房。干得不错，不错，很自然的过度低头，而且他马上找到了那个切口。这种应急说白了也就很简单，圆回来最简单就请看报道，就不会出错。所有导播都知道，提字器灭的情况下，你说一句请看相关片子，就知道放片子。哦呦，懂了，厉害。好，刚刚提字器跳走了，然后现在把提字器进入到后面那条，3、2、1，走。好的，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新闻夜线，广告之后新闻继续。好，EA 房。我现在需要去站播，对吧？对，没错，你现在要站过去啊，当心机器它会自己动的。好，我觉得诗文这儿肯定也得出点问题，得公平啊。站播没有桌子的支撑，拿着鼠标还要翻稿子，相对难一点，是熟能生巧的一件事儿。好，要准备了啊！小片头回来就是你，3、2、1，一个 A。张诗文准备啊，走。进入夜线关注，500元12节课，超高性价比的市民艺术夜校又来了。作为2025年上海市政府为民办实事项目，上海市民艺术夜校秋季班将于本周日上午10点开启报名抢课。据了解，此次推出的日校课程时间段设计得十分灵活，分为3个时间段：艺术早课、午间1小时以及都市下午茶。我们来看一下时间。艺术早课的时间为9点半到11点半，聚焦银龄人群和全职妈妈等，多在社区或者是居民集聚的空间。而午间1小时的时间段为12点到1点，多是聚焦在在职人群，在办公楼里。9点半到11点，说完之后，我觉得你这种上大屏了都，而且你这事实性错误，你得改，你不能当自己没错。多是聚焦在在职人群，在办公楼里、产业园区或是百人群。那么在课程方面更是包罗万象，既有传统的国风舞蹈、书法、乐器，也有紧跟潮流的手机摄影、插画。甚至是实用的旅游日语和中式点心制作。哦，这是什么使坏的手势？关提字器了。与此同时，市民艺术夜校进一步拓展点位，秋季班拟共开设600个点位，2300门课程。
2300门课程，其中近半数为 AI 相关的课程。那么有关于这些课程的内容，我们也想到它是市民美育、日夜兼程、同时兼顾这样的一种设计的形式。好，爷爷准备啊，请看报道，快，不要找。那么首先，我们现在进到下面的一部分新闻。昨天，静安区人民法院对2名利用抢票软件抢购倒卖博物馆门票的00后男子作出判决，这也是上海首例相关判决。是随便找了一条读下去了是吧？应该是就手上搞的，有啥他就瞎读了那个。前面一条片子漏掉了，是接不了了，没有按串联单的顺序来，他直接跳了。他是找到哪个是哪个。应急他不能说他随随便便就把这条片子跳过去了，而且他随便挑出来一条片子念，那如果同事们反应不过来，又该怎么办呢？导播本人还有放片子的老师，那全部都得跟他的顺序来调了，所有的片子顺序也变了。博物馆跳掉了，闭幕跳掉了，斯诺克也跳掉了，他的是哪个呀？那条是哪个？世界冠军。哦，他会不会受影响？坏了，全部都。而抢手的行为同样涉嫌违法，将收到相应的治安处理。EA 房。好，现在是这样啊，前面一条片子漏掉了，再找回来。然后你现在要进到 WAC 观察闭幕不闭展这条片子，这条片子没有放出去。来，黄玉玲，你先让一下，你先回到你的座位上。他还有一条片子没有读完，没法交换。再倒回来，把这条片子再倒回来就行了啊。是与此同时这一条吗？第一句是世界人工智能大会昨天在上海闭幕，你能找到吗？好的，还没有找到。你翻稿子还不如在提示器里面找，往上走。啊，片子还有10秒钟啊。10秒钟找这。提词器是极不好找的，因为一面就是20个字。好，准备啊！我的天哪！3，你们找好，停，到了，就是这里，走。世界人工智能大会昨晚在上海闭幕，但在上海世博展览馆的展览延续到今天，整个展览参观人数超过35万，创下历史新高。好 ，EA 房。好，现在换人。换人，韵林。哎，你这么一说，那这场韵林没准能够。抢下分数来了。张老师已经为他捏把汗了。我天，诗文控制情绪啊，我觉得是不是要哭出来了？对。凯旋，你去带那谁吧。好，带嘉宾。好，那我直接在摄像那儿等了啊。对，带到摄像那边等。好。我现在想给张老师起个外号，挖坑之王，土拨鼠，土拨鼠西哥。啊，王玉林，小片头回来，是我们博物馆不粘液的一个岛屿啊。好的。我真觉得整个王玉林的状态更松弛和亲切。因为刚刚解决完一个问题，人的状态就会提升。他有个自我的激励。5、4、3、2、1，叶斌。好的，进入叶县关注的下一个话题，已经举办了1年多的金字塔之巅古埃及文明大展将于下月17号收官。上海博物馆将在展览闭幕之前连续1周开放168小时，这次在全球博物馆界尚属首次。今天上博发布活动细节，各类配套活动也已准备就绪。好，EA 房。但是声音的质量上，诗文确实还是有优势，但是播报状态其实韵林还是。但这种东西我就觉得状态为王。状态对普通观众来说，他就觉得上海推动异地就医服务再升级，为了让更多的异地患者能够在上海看病，能只刷医保卡进行结算。最近，上海医保部门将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类风湿关节炎、冠心病等5种门诊慢特病也纳入了异地医保直接结算范本，基本实现了应开尽开的全覆盖。韵林没有被前面诗文大的失误影响，心态比较稳，
占波的表现还是可以的。金字塔之巅古埃及文明大展以现象级热度创下了全球博物馆的单个收费文物类特展，持续放大现象级大展的溢出，带动了实际的效益，实现了社会效益和经济效益的双重丰收，为上海及全国博物馆事业高质量发展提供了重要的示范样本。1:1复刻的仿冒拉波布玩偶还带有防伪标识，在网上被当成了正品售卖。在彩票店买了4万多元的彩票，幸运的中奖10万余元，但男子不仅没有拿到钱，还在今天被判了刑、罚了款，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来看报道。约一访。好，回到主播台，我们下一趴是约见。你看他到那个民生新闻会好很多。是的，他生活化，笑眯眯。10整体给我的感觉相对它是稳的，或者说是让我觉得舒服的，就是诗文有点慌乱和低沉。我就感觉它就是一种不在状态的状态。啊，嘉宾来了吗？现在能带吗？啊，现在上可以上，那先坐着吧。陈律来了。瘦了，是不是？哎，真是。陈律瘦了，都下颌线了。好，2位准备了啊。片头回来就是你们约见。5、4、3、2、1，阅兵。好，2位准备，4号机。走。进入夜线约见，我们要聊聊宠物进飞机客舱的话题。继南航、东航等多家航司推出宠物随行服务后，近日春秋航空也加入了宠物进客舱行列。随着宠物进客舱日益普及，人宠双方的安全是否能够得到保障，也成为了公众关注的焦点。今天我们邀请到了敬天工程律师事务所合伙人陈义敏律师来共同探讨这一话题。是不是长得有点像西哥？对，整体的形象状态很像西哥。陆荣飞卡到0.07 0.07 10分钟。好。陈律您好，非常感谢您做客我们的新闻夜线。首先想问一下您，关于宠物进客舱这样一个事情，您有过之前的了解吗？主持人晚上好。这个事件应该说这是目前还是相对比较新或者比较小众的一个范围。我们国家呢到目前为止也没有对这个事情呢做出一个明确的立法，所以这个只是各家航空公司对这个事情有不同的规定而已。所以说，其实这个事情您认为还是比较新的，但是其实呢，现在像我们的各家航司对于我们的这个宠物进客舱的一些具体要求非常的不同。就比如说像吉祥航空，它对于宠物的定价是1只1500元，那像我们东方航空的1只定价是1288元。那同时除了价格之外，其实在比如说箱子的大小很多方面，其实不同的航司它都有不同的要求。那您认为这些规定它是否有它的依据所在？好的。既然没有法律规定，那么各家航司自己的规定，这就像一个餐厅、一个饭店，他开着饭店，我自己的定价权是在我自己这个商店。那我这个我这个餐厅的菜卖什么价格，那当然是我自己定的。航司在这方面他是有自己的权限的，没问题啊。其实您刚刚也提到航司在这方面是有自己的权限的，但我也想问您一个问题因为其实我最近也在网上看到。好，访谈时间还有7分钟。现在是不是第1趴还没结束？这要赶紧进第2趴了。最近也在网上看到，我们这个宠物进客舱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它是需要有非常多的相关的文件和证件的批复，然后才能顺利的走这样的一个流程。但是其实也有一小部分的人，他们选择了钻空子，比如说用一些假证件去进行这种假冒伪劣，那这种行为肯定是特别不对的。那想问一下，如果说有旅客做了这样的一个事情，他会不会受到一些相应的法律后果？这个，首先像我理解就是说宠物进客舱，这整个一个法律行为，它是一个从民法典的角度讲，它是一个比较标准的要事行为，就是需要满足一定的形式的。比如说我们常能够理解到的，比如它需要提供动物的防疫证明，这个打过疫苗的证明，然后还要符合在它这个
规定的尺寸的箱子的包装，符合它的包装，然后上了客舱以后在指定的位置还是怎么样，还能聊6分钟。4趴内容，这第1趴已经过了1大半了，试问还没发过言。法律相关的问题很难1、2句就说清楚，但是时间有限，提问就要直指核心关键问题，语言要简洁，还要控制好访谈的节奏。现在时间过半，提纲才推进了1/4，显然时间是不够了。所以这里面有不同的层次的责任的这个区分，要看它造成的后果有多大。好的，谢谢陈律。陈律刚刚从这个具体的情境当中分了3个非常清晰的层面给我们的观众朋友们。所以说，观众朋友们，如果说想要送自己的毛孩子上天，大家一定要合理合规的走相关的法律程序，该有的文件一个都不能少。访谈还有5分钟。刚才陈律，您在您的分享中也提到，大家愿意带着自己家的毛孩子上天，肯定是因为特别重视我们的这个宠物。宠物在客舱的过程中，它可能都要待在一个比较狭小的空间里，这就很容易导致宠物的应激反应。那么，如果宠物在飞机的飞行过程中产生意外甚至死亡，那这个责任是怎么划分的呢？这个我想了解，这是好问题。张诗文把自己问题给砍短了。应该说，我们还是要划分看这个造成这个责任的原因是什么。首先，你得查清楚原因是什么。就像我们法律关系，还得透过现象看本质。其次，航空公司在这当中一定是会承担一定的责任的，因为是在你这个客舱，然后你航空公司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到什么程度，我觉得得看具体的情况加以分析。好的，感谢您的分享。那既然刚才我们已经提到了宠物的这个维度，那我们也想，如果在这个过程中，宠物高声的吠叫，甚至是咬伤人，来干扰了乘客的日常休息，甚至是造成了一些更严重的后果，那么这个责任是会如何划分的呢？对，这就接着你刚才讲的这个前面这个问题一样道理。第三方造成的损害呢，我们也得来首先判定这个责任是在谁。比如说，一方这个你去看到人家带了一个毛孩子，也比如说那个乘客，另外一个第三方乘客，他去故意去惹这个毛孩子，那你肯定自己也有责任，对吧？假设是他这个管理不当，他自己跑出来了，他来侵害了别的乘客的利益，看是民事责任还是刑事责任。再次就是航空公司你也有责任。诗文的问题问的其实更聚焦、精准，而且他这些问题又都是因为时间的关系进行了修改、压缩，挺加分的。是的。访谈时间还有2分钟。听了您的分享，我们意识到的是，宠物上飞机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其实它是一个刚刚出现的新的变化。那么我们也想到，能带宠物上飞机，其实是一个公共管理精细化的这样的一个很有人情味儿的变革。那么您认为，在您的之前的职业经历里，法律应该通过一种什么样的角度来帮助这种有人情味儿的公共政策，能更好地保护到所有人，让喜爱宠物的人，还有飞行上的这个乘客的安全和自己的权益都能得到保护呢？真厉害！他删了几个问题，应该是他的一个策略。然后现在正好时间也好，给的时间到了啊，然后嘉宾回答完这个问题就可以收了。目标就是好，法律本身追求的就是公平。我们想要完善达到的目标，就是在整个这样一个构建的这个出现的这个法律关系当中，所有出现的主体都能达到权利义务的对等。你要承担义务，但你肯定也对应的会有权利，没有单方面的一方偏颇一方的。所以法律肯定是朝着完善这个脚步，完善这个事情的各个方面的角度去往前走的。明白，谢谢陈律给我们带来的精彩分享。其实刚刚您举的这些例子都让我们感受到了，其实这些反面案例都像警钟一样，时刻敲醒着我们法律的威严。谢谢陈律，谢谢您。谢谢主持人。好的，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新闻夜线，广告之后新闻继续。好，陈律您可以回去了，有请，谢谢，感谢陈律。谢谢。陈律，您从这边，对，还从这边。好的。加条稿子，没有提字器，到时候低头念。在串联单在哪里？在中美经贸会谈之前。好的。加在哪？加串联单里头，接下来是哪条？接下来是这条。外交部和也门之间。之间是吗？好的。
好，广告还有30秒。就前面的情况，就偶尔会碰到，这个是常态。2场会碰到1场吧？哎呦，没有时间熟悉背稿，对吧？这几十秒钟快速看一遍。那当然没时间背稿了。对他们来说，30秒，好嘞。这个是把所有的那个意外情况全部都来一遍。临时加新闻稿件，就是为了测试主持人的现场应变能力以及抗压能力。5、4、3、2、1，阅兵。好，插播口播。为降低司机运营风险，保障司机合法权益，近日，交通运输部集中改造改建1000个标准化高速服务区司机之家，为司机提供停车休息、饭菜加热、淋浴、洗衣等5项免费服务。目前，第一批100个提升改造完成的司机之家已投入使用。每个司机之家将至少提供20个货车停车位、2个淋浴间、2台洗衣机，24小时营业。针对司机投诉较多的运费拖欠、执法不规范等事项，交通运输部联合有关部门部署开展了收费治理工作，降低过高抽成比例，实施货主预付运费等，保障货车司机的合法权益。可以。好，继续现配。当地时间7月28号，中美2国经贸团队在瑞典斯德哥尔摩举行中美经贸会谈。这是继瑞士日内瓦经贸会谈达成一系列重要共识，英国伦敦经贸会谈确立伦敦框架后，中美双方再次就经贸问题举行面对面磋商。瑞典首相李斯特松近日表示，中美2国在瑞典举行会谈，已尝试达成协议，这是一项积极的进展。A 房，瑞典首相名字念错了对吧？就是他的那个语气一下就变了，这一下就严肃起来。对。继续。上个月25号，伊朗政府批复了暂停伊朗与国际原子能机构的合作。西方国家随即已启动该机制，相要挟，要求伊朗继续履行伊核协议。电影《南京照相馆》《东极岛》《山河为证》，这3部作品都是以真实的历史事件为依托。嘴瓢吃螺丝我都能理解，第一次播这么多内容，还要面临各种意外，对2个人来说都是一次非常大的挑战。今天，泰国陆军和柬埔寨国防部分确认，2国军区指挥官在边境地区进行了会谈，共识了停火协议。以上就是新闻夜线的全部内容。更多新闻，请登录看看新闻客户端。更多视频，请下载看东方客户端。谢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再见。这句话听着是巨石落地啊！祝您晚安。好，结束了。哎呀，我跟你说，思文肯定特别沮丧。都有点沮丧。陆老师关一下对讲，你觉得谁好一点？你呢？我觉得都挺好。没有选择，骑墙派。感觉怎么样？难呐！一声叹息啊。幸好是实习，要是正式的话，工作就丢了。如果有 offer 的话，就没有 offer 了。感觉要兼顾的东西太多了，又要看，又要，就是感觉有点忙不过来了，是吧？懂那种感觉，就是对。以前看新闻，我就觉得主持人多简单呀，看看题词，现在觉得就还是挺复杂的。第一次这个提词器闪了，让猝不及防的。真的，还好那条没有那么难。脑子要够用啊！并线工作能力要特强。是的，方方面面，左右互搏，2只手最好能同时操作2个鼠标。怎么样？觉得？我们出去说吧，别在这儿了。好。你就坐这儿呗。不，没，就站着聊聊就好了。他们的什么？今天感觉怎么样？我出了大岔子。啊？你说什么？我说我出了大岔子。什么大岔子？你自己觉得？我
在播站播的那一部分的时候，那个提字器故障是它从中间开始断的，然后我没有办法我没有及时定位到下面接连的一条新闻是什么，跳了一段，然后又重新回来读了一遍，这是一个大问题，然后把人家瑞典的首相的名字念错了，名字给读错了，然后也挺大的。这如果真的是上班的话，我就下班了。你呢？首先就是我提前给到我稿子的内容，我有读错不少，就是你到最后一段彻底垮掉。真的，我那时候感觉眼睛好花。主要就是我觉得吃螺丝吃的太多，我肚子里全是螺丝。现在给你们设置的应急呢，比如说第一个，提词器出问题，这个责任肯定不在主持人，肯定是在技术或者其他方面。但主持人能不能够把它应急，是看你们的能力。主持人如果能把这个圆好了，那肯定是加分的。反正今天考核就到这儿，回去好好睡觉，已经很晚了。明天成绩还是会像之前一样，像以邮件的方式发给你们，好吧？好的，回去休息吧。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很累了，走。公主请上车。这漫长的一整天终于结束了。我在想，这个到底是张老师一个人打分，还是其他的老师一起打呢？你觉得？好像是张老师一个人打，各自打各自的。那凯旋姐会参与打分吗？有可能，他们俩要沟通。那明天我们就是过去找老师复盘，差不多。不太好评。前半段其实韵玲还真的已经崛起了，是这个续航能力。诗文呢有几个大的失误，那几个失误太大了，一个时间，一个人名，一个跳稿。就是真的，以前看电视，那些有些主播说错一个话，我还在心里在想，这人基本功真差，就是这都能说错。但自己上了主播台，其实才发现没那么简单，真的。这好多大一大二的学生都不喜欢新闻播报，就觉得好像很笨。但是我有的时候真的觉得，新闻播报你如果把它当成读字儿，它就确实没啥意思。但是你把它当做提前有准备的跟观众的那种信息交流，你就会感觉很好。你看咱们现在就在刮台风，然后那些记者就在我们现在脚下的这个城市里边就到处在做出镜，然后跟我们认识的那些人就待在主播台上连线，就调动这些新闻的资源，那让我感觉好刺激，就是我就在这儿。是的，这个行业路漫漫其修远兮，我们还差得远，上下求索。你是不是一个很坚定的人？他内心坚韧。哎呀，这个心揪着看完了这一段呀。咱们要不先聊聊张希老师这个这个大反派。全林老师刚才已经跟张希老师起好名字了。土拨鼠挖坑之王。挖坑之王啊！张老师，这是最狠的坑吗？不是，还能最狠吗？能啊。你一边播着一边告诉你说后一条片子没来，来，先垫个5分钟话。吃了吗 ？Freestyle。就是你知道，在那个就像咱们这样的节目里说5分钟话不难哈，
但你在一个新闻播报场景里面，你要垫5分钟话，是它有信息密度要求，它不能有水词儿。确实，你知道，对我们来说，其实有嘉宾就有安全感，因为我可以甩一个问题给你交流，然后我就起码大概会有一点时间去准备我下面的。但特别可怕的是那天，那个是03年非典的时候，他告诉我说啊，嘉宾在路上，马上就到了，你先开场。然后正我开着场的告诉我说，嘉宾开会啊，来不了啊，先撑着啊。然后他不告诉你要多长，就说明片子也没有，嘉宾也没有，你不知道撑多长啊。那我开完场之后，那怎么办呢？就开始讲故事呗，因为只有故事是可以讲30秒，也是可以讲20分钟的嘛。然后你就开始讲，我得讲了得有17、18分钟，各种各样的故事。说准备一下，嘉宾要进去了。救星来了，你刚说你说不用来了，我已经时间讲完了。所以就是其实真实的那个场景里，就是这样的事儿挺多的。我想确认一下，张老师，就是像诗文犯的这几个错误，第一个读错那个时间，然后漏播了 VCR， 然后读错首相名字，这种错误是非常非常大的错误，对吧？对于新闻来说，只要伤及新闻事实，都算大错误。吃一个螺丝不算大错误，但伤及了新闻事实是。所以在真实的场景里，是导播会配合的。就比如说，你说从9点半到11点半，其实是11点，对吗？然后导播会提示你说，重说一遍是11点。然后你就要及时的说啊，对不起啊，这个课的时间其实是9点半到11点，大家注意一下。就你就要垫一句，内容必须要正确，内容很重要。对。所以你还要具备一个能力，就是你要一边说话一边听导播正在说什么，不能影响你此刻说话，还得有正确的回应。所以说诗文这个其实它的整体的表现是好的，但是这3个错误确实非常非常减分的哈。对，它算是伤及了新闻事实的部分。但是我觉得他的临场的反应还算是快的。所以你看起来就比如说漏了2条，手忙脚乱，对吧？观众的角度是看不出来的。这就是团队嘛。对吧？兜底了，团队兜底。又是一堂大师课，又是一堂大师，学到了。之后在我们正式这一期观察室部分播出的时候，2位也可以找来好好看一看这个片段。我刚才在看的过程当中有注意到，他们俩都在最后复盘的时候提到一句话，说这个新闻播报看起来容易，上手难。各位有没有在自己的工作当中有过那种之前一看啊这还不容易，然后上手一试，我的天哪，太难了的这种经历？我就有过呀，我当时就站播过。当时第一次去实习那个中国电影报道的时候，就导播告诉你，你在哪句话你要指一下后面的这个电影的那个封面，然后可能你要转右边，但是我转多了，他就说你不能转那么多，不然你就被抬了。你有可能哪一句话你要指左边，都有完全不一样。然后有一些话是看着提词器说的，然后突然可能到了现场，导播老师会告诉你，你这个地方背一下，然后看那个你的搭档说。然后说了之后到哪一句话，然后再转过来。当时第一次就还是出了很多的问题，但幸好那是录播，还是全英老师说的，可调可减，团队还是对，还是可以帮助我们。各种情况都可能出现，真的太难了。俊霖，你是做过站播的，你理解那个同时要做几件事情的复杂。就大家刚才看诗文在那儿站播的时候，意识不到他到底同时脑子里在思考多少件事儿。我给大家捋一下啊。首先你要做的是，你手里有一摞稿子，大概来自4到5条新闻，但是不用这个稿子的时候也要及时翻页。一旦他漏了一条，他就找不到了，或者提示器灭了，他就找不到了。所以他手里的稿子是保安全用的，你就要让他处在安全状态，就叫做及时翻页。第2件事情，你要控制 PPT。但你讲的快了慢了，你要控制 PPT 翻页。第3个，你还在控制提示器的进度和速度。再然后，你还要一边播的同时，再跟这个大屏进行互动。耳朵里在听导播做的事情，
对吧？所以他其实一心在5、6用，因此我特别坚定地说，如果不是一个能够一心几用，可以同时多现场工作的人，不适合做新闻主播。这个真的是为了成为新闻主播，我以后边吃饭边刷手机边看书边听音乐。我们原来有一个特别好的主持人，但是他就是不能一边说一边听，只要他听到就会特别礼貌地回答好的。习惯性了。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条新闻。好的，自己聊。耳朵里有人在给他提示，他就会说好的，然后怎么也改不掉，他就干不了直播。对，哇。超越刚才说你听到这个多线程能力的话，你就很绝望是吗？是有点困难。我做一件事儿，我就只能专注在这一件事儿里面，就不能再做别的事儿了。所以我觉得很难。那你第一次有做这个主持或者说类似主持人工作的时候，有什么感觉？我之前就是在晚会上有帮那种串词，我觉得还好。然后又上一次就是咱们那个节目里，我跟小贺就是给我们那个小手卡，然后我就跟小何一起主持的时候，我就觉得你如果自己读没有人没关系，但那边还有那些人，你还要去跟观众互动的时候，我就觉得完蛋了，我说又不熟，然后我还得跟他们互动，然后我还要边讲，然后还要得看看他们，我就觉得哇好复杂，好多事儿怎么办？然后还要关注我说完这个话他们什么反应，还得要有交流感，还有生活感。我说不行了，我就感觉就是，然后我解决的方法就是drama一点，就是放出来，对，这样可能会更舒适一点。哎呀，都是不容易啊！他们俩这一次到底表现得怎么样？其实我们只能做评论，但说了也不算。最后，西哥啊，这个土拨鼠挖坑之王，接下来您得打出这个分儿。但是我们也要琢磨琢磨这事儿了，在我们心里也要把它盘算起来了。如果要选一个表现得更佳的话，投给谁？那同时我们也进入到下一站，因为下一站呢就是下一站。下一站的节目播出的怎么样？我们一起来看看他们的踩点和备战的过程。看看是不是我们说的台风里头要出去拍街头摄影师。这是一个外景节目，想一想我能利用环境，利用外景，什么特点？这里被称为上海街拍的宇宙中心。我很少机会走在这种街道上，就是 city walk 感受一下这些街道。我平常也是一个很爱拍照、很擅长拍照的人。我今天给你当小助理吧，我来给你去抓一抓，看有没有人能愿意接受你的拍摄。我已经 get 到街拍摄影师的魅力了，我感觉现在班位大了很多。又下雨了 ，what？ 啊，上海这个天气，我真的是变化无常。在你的镜头前面拍过最有意义的东西是什么？你要不来看看你以前拍过的一些很有意义的照片？可以。对你来说，这次去贵州有什么样的意义？每个问题都让我很考虑。千万很在乎意义。Can I take a photo for you? You're so beautiful. Hello， 你们好。Hello， 你好。可以给你拍张照片吗？觉得你长得特别漂亮。好，谢谢。好，现在到大会议室集合。哇，这不当众宣布成绩啊！每当我们在大会议室聚集来宣布结果的时候，大家都知道，就意味着可能会有人要离开我们这个实习的集体。所以呢，接下来就到了宣布结果的时候。我这一组考核胜出的是，我认为表现最出色的是。渴望就可能，心动就发生。本节目由酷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鸿蒙折叠电脑13英寸便携18英寸大屏，折展之间体验非凡。你想成为怎样的人？在追逐的梦怎成真？你带着对未来。上微博搜索
索令人心动的 offer， 最终节目资讯等你解锁。上微博参与令人心动的 offer 话题讨论，选出你看好的主持新生，见证最终 offer 的诞生。上微博带话题令人心动的 offer， 分享出面篇名场面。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令人心动的 offer， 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百度一下你就知道，上百度 APP 看百度热搜 ，get 更多热点内容。独家中文百科合作伙伴百度百科。上百度搜索令人心动的 offer， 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上知乎搜令人心动的 offer， 解锁更多精彩讨论。上前程无忧51兆，收获心动的 offer。感谢丽丽城传媒。如果你对内容行业感兴趣，欢迎在腾讯校招官网 join.qq.com 投递峨眉派专项，等你来实习。令人心动的 offer 尽在腾讯校招，等你来拿。每周3、周4 12点 SVIP 更新，19点 VIP 更新，会员抢先看一周。周5 12点 SVIP 抢先看加更版，19点 VIP 会员专享，看更多精彩内容。周6 12点 SVIP 抢先看衍生，陪你看 offer，19点 VIP 会员专享。